儿又是我呀？咋就这么快呀？白铁军撕心裂肺的哭声充斥着七连所有人的耳边。此时此刻的集体沉默，好似在做着最后的无力抗争。刚七连的改编的第一枪刚开始打响，就让连队的人失去了1/3的倚仗。这所有人都不愿意面对的一天，最终还是来了。一辆辆卡车陆续开到门口，刚七连改编的命令也正式下达702团3营7连连长高成报道702团3营7连指导员洪兴国报道。参谋长见到两人，心情也是极为的复杂。然而高成则是催促着参谋长尽快的下达命令。此刻的他只希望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一些，来麻痹悲痛。当看到指导员以及战士们的人员名单赫然出现在命令文件上时，两人的心情瞬间跌落至谷底。我们还是开个联欢会吧，还是我来张罗。这军纪啊和人心都要顾及到，这一巷子走30多人，都要悄悄的走，不能送。话音刚落，高成心中五味杂陈。